原来你就是我的小哥哥，大神，你怎么来了？找到你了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你找我干嘛呀？晚点我就回去了。 出来的时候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小星星，你还好吗？我按照约定来找你了。 记得我吗？你怎么会有这个？你说过，如果长大之后我们走散了，就带着他来找你。现在我来了，你的小恒哥哥。 没有誓言，小恒哥哥，以后我们分开了怎么办？小星星，不管你去哪儿，我都能找到你的。那如果我长大变样子了，你不认识我了怎么办？ 我早就想到办法了，小恒哥哥，这个给你，这个是一对的。如果长大我们分开了，你就拿着这个来找我，我一定会想到你的。嗯，如果我们分开了，我就拿这个来找你。 现在我带着他来找你了，你再也跑不掉了。小恒哥哥，原来你就是我一直寻找的人，原来。 原来你就是我的小哥哥，原来你就是小星星，我满世界的找你，没想到你就在我身边，所以。 一直在找的人是我，我找了你15年，这15年里，我日思夜想，无时无刻不想象着我们重逢的时候。现在，终于如愿以偿了。 那你做寻人网站，也是为了找我。是啊，你忘了，小时候我的鸡腿都是被你吃光的，我得找到你，向你讨债啊。